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我在国庆节嫁给了林楚天。林楚天父母是做生意的，家里经济条件很优越。我本来担心门不当户不对的，我嫁过去会受气。可让我意外的是，无论是婆婆和小姑子小丽夫妇都非常的平易近人，我也逐渐适应了与他们的相处模式，融入了这个大家庭。那天我要代表公司去林市参加一个会议，开车路过西郊，西郊正准备开发工业园区，目前有些萧条。开着车的我不经意的一转头，便看到了让我惊讶的一幕。一个男人正在一个刚建起的建筑旁和一个女人搂抱亲吻，那个男人实在太显眼了，栗色的微卷发，银色的耳钉，那不是小姑子的丈夫邢文吗？他竟然搞外遇，他和小姑子可是众人眼中的模范夫妻呀！我一时气愤地紧急刹车，坐在车里，我气得破口大骂，真是个大渣男，枉费小姑子那么爱他，婆婆更待他如亲生儿子，连 4S 店的生意都让他管理。我的心被这个秘密蹂躏得异常痛苦，丈夫脾气火爆，如果知道了还不找邢文拼命，婆婆岁数大了，万一生气身体再有个好歹，小姑子性子柔弱，肯定会郁闷地憋出病来。我哪有心思参加什么会议，调转车头回到了家里。经过整整一上午激烈的心理挣扎后，我决定亲自去找邢文，让他悬崖勒马。走进邢文的办公室，他正在喝普洱，那副儒雅的样子让我的心中一阵嘲笑。邢文，我就不和你兜圈子了，我来是因为你和小丽的事儿，你做了什么对不起她的事儿，你心里很清楚，我劝你赶紧说说，别最后人财两空。我严肃地对他说。邢文被我的话惊住了，他没有辩驳，只是沉默地看着我。许久之后，他才苦笑着说，嫂子，如果你知道小丽他妈在办公室、轿车里和我家客厅里都安装了摄像头监视我，你还会指责我吗？我顿时石化。邢文，你别血口喷人，给自己脱罪，婆婆才不会做那种偷鸡摸狗的勾当。邢文突然哈哈大笑起来，嫂子，你真以为他们家人是真心尊重你和我吗？像咱俩这样的穷人家孩子，在他们眼里就是摇尾乞怜的乞丐。嫂子，我奉劝你，你也回去检查一下家里，说不定你亲爱的婆婆也在监视你呢。听着邢文阴恻恻的话，我气得转身离去，并甩下一句，邢文，你好自为之吧。回家的路上，我的心越来越忐忑，我仓皇地冲进家里，逐一检查每个角落。忽然，我突然觉得客厅窗帘那里有什么东西闪了一下，我冲过去，被看见的一切惊得浑身冒冷汗。在窗帘的隐秘角落里，竟然真有一个摄像头。因为我家装了落地电动窗帘，有人竟然私下接了一根电线连上摄像头。这个摄像头正对客厅，还可以转动，那岂不是将我每天的所作所为全部窥探了？我气得浑身颤抖，婆婆竟然真干出了这样的龌龊事，她是何居心？她到底想干什么？担心我偷东西还是偷男人？林楚天回来的时候关心地问，怎么了？谁惹我家宝贝生气了？林楚天，如果我和你妈吵架，你帮哪一方？我边抽泣边问，当然是帮我的老婆了。他狡黠地说。我牵起林楚天的手，走向摄像头。这是你妈安装的，你说吧，该怎么办？林楚天脸色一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的眼泪刷的就流了下来。你妈监视的不是你，是我，看我偷没偷你们林家的钱，有没有做不守妇道的事。林楚天生气了，说他会查清楚是谁干的，但绝对不会是他妈。我气得跳脚，就是你妈，你妈还在邢文的车里、办公室里、家里都安装了，邢文都告诉我了，他气不过你妈的侮辱，都出去找女人报复小丽了。我一气之下道出了所有的秘密。我刚说完，
林楚天就像旋风一样冲了出去。很快我听到了汽车马达声，我瘫坐在地上嚎啕大哭。我特别害怕，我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，这个家将要经历什么样的暴风骤雨。正当我流泪发呆时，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我吓得一激灵，是小丽的电话。电话里一片嘈杂声和小丽的哭诉声，嫂子你快来医院，我哥把邢文打了。我狼狈地从地上爬起来冲了出去。赶到医院，林楚天正颓废地坐在椅子旁，身边的小丽正伤心地斥责着，哥，邢文到底怎么得罪你了？你竟然下这样的狠手，不就是因为 4S 店没给你吗？那酒店的生意不是给你了吗？我也是妈的孩子呀，凭什么都得你站着？我不禁被林楚天委屈，刚想过去辩解，却被林楚天一个眼神制止住。正在这时，婆婆也赶了过来，小丽扑进婆婆的怀里。妈，我哥欺负邢文，他把邢文的命根踢坏了，他是想让我以后守活寡吗？妈，您可要替我们做主啊。婆婆心疼地搂着痛哭的女儿，阴沉着脸问林楚天，是什么矛盾至于用暴力解决？结婚前怎么没觉得你这么没素质？林楚天没有辩驳，一旁的我却被婆婆的话噎得肝疼。什么叫结婚前？这是什么意思？是说他儿子变得暴力是因为我这个儿媳妇？我又委屈又气愤，忍不住怼回去，妈，是您儿子没家教，可得好好管管。婆婆自然听出了我的话外音，脸色立刻苍白不开心了。你嫁进林家前怎么没觉得我儿子没家教？你给我儿子要钱给娘家时怎么没觉得我儿子没家教？婆婆咄咄逼人的话让我一阵胆寒。看吧，一笔笔的账她都记着呢，她打心眼里就是瞧不起我。我苦笑着，是我娘家穷，但穷的也有志气，我妈说了那些钱早晚会还。可您呢？您倒有钱，可心却阴暗歹毒，您出去打听打听，谁在女婿儿媳妇身边安装摄像头？我还想问问您呢，您到底是何居心这么做？婆婆被我的话气得浑身颤抖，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林楚天赶紧把我拉向一边，闭嘴，你是还嫌不够乱是吧？可婆婆却不依不饶，非要我把话说清楚。小丽也愤怒不已，说我诬陷婆婆是个恶女人。我朝小丽吼了一句，那你问问你哥他为什么打你丈夫吧。说完我转身就走。深夜时林楚天才回来，他疲惫地瘫坐在沙发上，安静地盯着看电视的我。许久之后他突然说，我妹妹知道邢文出轨的事儿了，下午差点跳楼自杀，你满意了？我震惊地看着他，什么叫我满意了？邢文出轨是我导致的吗？你妹妹自杀是我教唆的吗？为什么所有屎盆子都往我身上扣？我妈说了她没有安装个摄像头，你为什么不相信？林楚天突然咆哮起来，你让我怎么相信？窗帘上确实有摄像头，那是铁证。我愤怒地说完，回到卧室，顺手把门锁上了。我越想越生气，事到如今，我为什么是那个爱埋怨的人？我做错了什么？偏执的我突然想到，把林楚天给我娘家的20万还给婆婆，我也是有尊严的人。当我把东拼西凑的钱交给林楚天时，他咆哮得像一头狮子，你什么意思？想和我脱离所有干系是吧？我家已经够乱了，你能不能消停点？我红了眼，他不是嫌我娘家给你要钱吗？我还给你们。林楚天气得大吼，要把一切都分清楚是吧？那离婚吧，找个律师好好算算清楚。听了林楚天的话，我差点瘫软在地，原来他一直在埋怨我，在家庭纷争里他是站在他妈的那一边的。好吧，离婚吧。我安静地说，我执意和林楚天离婚，这场婚姻似乎从开始就是一个美丽的错误。我们的价值观不同，生活经历不同，
终归最后走上了绝路。在妈妈的建议下，我去了另外一个城市生活，可没有人知道，每个黑夜我都因为思念林楚天而泪湿枕巾。我骂自己没出息，我总在想，如果婆婆没有做窥探的事儿，我们会不会走到这一步？如果我没有把邢文出轨的秘密说出来，结局会不会不一样？那天我忽然收到一个快递，是一个 U 盘，里面是一个自制的视频。打开视频，我被里面的一切惊呆了。 U 盘里竟然是我的相片，初中时、高中时、大学时、浅笑时、皱眉时，然后镜头忽然变换，竟然是原来住的房子。我的后背经不住沁出了一身的冷汗。发快递的人就是那个偷偷安装摄像头的人。我赶紧去找快递单，发件人刘子豪。刘子豪，这个名字我记得，窗帘就是他安装的呀，难道我们以前就认识？我终于想起了刘子豪是谁。刘子豪是我的初中同学，给我写过无数封的情书，我曾经当着全班同学的面果断地拒绝过他。那时他的学习成绩在班里是倒数第一，深受同学们的耻笑。他怎么会有我那么多不同时期的相片？我觉得浑身都被冰冻了。对，他一定是记恨我瞧不上他，拒绝了他的追求。他想将我的隐私发在网上报复。我颤抖着按照快递单的电话打了过去。电话一通，我就忍不住怒吼，刘子豪，我没有想到你是这样一个卑鄙的小人。对不起，你先别生气，我一直喜欢你，一直默默地关注你，为了和你并肩，我努力奋斗，有了自己的窗帘连锁店。我本想在你大学毕业后追求你，可你却和林楚天结婚了。那天我去给你家安装窗帘，你却没有认出我，你不知道我是多么绝望。我安装摄像头没有别的想法，我就是很想你，想看看你。听说你离婚了，我好高兴，我们在一起吧，好吗？我吓得不知所措。刘子豪，对不起，我不爱你，如果你再纠缠我，我只能选择报警。挂上刘子豪的电话，我鸡皮疙瘩起了一身，我简直不敢想象，这个男人对爱的执着已经变态到了这种地步。可我又为他悲哀，不能及时放手的爱，害人害己啊。我更是无比痛心，摄像头根本不是婆婆安装的，可我却误会猜忌他。估计邢文所说的一切也是谎言，他家里所谓的摄像头只是纯粹为自己的出轨开脱罪名罢了，而傻瓜的我却为此盲目地揭露了一切，使得小丽差点自杀，更害得我和林楚天的婚姻决裂。从始至终都是我对婆婆的不信任造成现在的一切。我觉得自己没脸见林楚天和他的家人，我给他发去一个道歉的短信，请求他和全家人的原谅，我的任性和对婆婆的猜忌。林楚天没有回复，我的心一片冰凉，看来他心里对我还是很怨恨，不肯原谅我。夏天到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在这个城市生活了四个月了，彼时我已经大腹便便，怀孕五个月了。我没想到会在异乡遇到婆婆，她来参加一个老友聚会，碰巧那个老友也是我家亲戚，我们在酒店不期而遇。我尴尬地站在原地，不知道该喊妈还是阿姨。婆婆看见我隆起的大肚子，很是压抑，但随即冷漠地看着我，看来你过得还不错。我满脸羞愧，妈，对不起。婆婆瞥了我一眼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，我只是寒心，我和你的血缘关系不假，可我也是你的妈，你竟然相信邢文的挑唆，好好过日子吧。望着婆婆决绝离去的背影，我忍不住流下了泪水。婆婆肯定以为我怀了别人的孩子，对我很痛恨吧。过了一段时间，一天我刚走出小区，便听见震耳欲聋的鞭炮声，是对面的一个商铺要开业。我循声望过去，便看见门面是某汽车 4S 店，
而店门口一个气宇轩昂的男孩正在烟雾缭绕中冲我傻笑。我的眼泪瞬间便淌了下来，眼泪迷蒙中，林楚天大踏步跑了过来，将我紧紧地搂在怀里。你和孩子都是我的了，不准再离开我了。我惊愕地望着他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？原来自离婚后，林楚天也一直思念着我。婆婆那日与我邂逅，见我怀孕，心里很是生气，以为我有了别的男人。可回去细心思量后，认定我不是那种见异思迁的女人，孩子一定是林楚天的。他为我勇敢留下这个孩子的行为感动了，决定放下一切芥蒂，于是把见我的事儿告诉了林楚天。林楚天没有立刻与我见面，而是悄悄地筹划新的汽车 4S 店，是想给我一个惊喜。老婆，不管纷扰烦恼，我们以后都要相互坦诚信任，好吗？林楚天郑重地说。我流着泪使劲点了点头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